开直播有这样一套设备就可以了。第一，它有多种特效音，可以活跃直播间的氛围，掌声、笑声、感谢、打耳光。第二，可以美化自己的声音。关于你们之间的故事，你总有牵强的解释。我不再想听你的都市。开直播有这样一套设备就可以了。第一，它有多种特效音，可以活跃直播间的氛围，掌声、笑声、感谢、打耳光。第二，可以美化自己的声音。关于你们之间的故事，你总有牵强的解释。我不再想听你的都市。